家电及炊具涂装生产线，支撑式输送系统，能够使弓箭进入时平稳均速旋转，保证弓箭喷涂质量及稳定性。喷房采用多级洒水系统，使喷房废气气物量减少30%，减少风道清理及废气处理负荷。定点喷涂减少油漆消耗量，涂层均匀，品质稳定，产品合格率高，节省油漆10%以上，运行成本节省30%以上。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！